空白，在分别时老了一拍，也许应该就此解开我们身上的安全带。小慧，你说我是当晚清和口里最安静的男生，你的破功能有了微信，有人记不太清，我也不太清醒。此时此刻我在床边，想和我是8点 whisky 点燃了冰，思绪并不复杂，耳机里的伴奏古典和你的声音，带着你送我的戒指，它我笔写下这些文字，我来唱给你听。其中夹杂快乐，却有些许难过，但是这最好的旅行。感谢你的陪伴，真的特别爱你，只是我少了太多感性。你是我耳边的嘈杂，属于是拿铁，也是最冷的那颗晚星。小慧，她的年龄早我很多，我的多情年龄并不是问题，最大的问题是已经变得习惯你的声音还有身体。写到这里有点想哭，好像真的生病了，只是血无法治愈，因为除了那条短讯，只出牢骚成了诉送给你的字句。平常又加了点刺激，晴天和乌云都是你，你有很偏盲的质地，那是刚刚好的事情。你我都见过太多湿漉漉的身体和一颗很干枯的心，我为此感到幸福，幸运在你身边能做100%的自己。 I won't cry this time，只想